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啊！今天终于有内容可以更了，是什么呢？就是我这台2021款美版塞纳顶配铂金版出问题了，刚处理完毕，理论上已经处理好了。如果没有，我只能说毁灭吧，累了，真的。具体问题就是第二排左侧，也就是我现在坐的这一张座椅出现异响。今天是第3次从 4S 店搞完出来，现在刚到家啊。我手上这些单子是目前的维修记录，下面我给大家把整个过程做一个简单的总结。距离头一次听到异响呢，应该已经有1个多月了。第一次没重视啊，心想刚买来的车，而且这张座椅几乎零使用，能有什么问题呢？过了几天引起重视，是因为它频率增加了。好，就把车开去 4S 店，他们把车开出去测试了不同的路况，确认听到了这张座椅有异响，然后做了一些调整，因为它的单子上写的是 adjust，就只能理解为他们针对特定的部位做了一些简单的稳固工作吧。好，再重复路况测试，异响消失，那我就开回来，很安静的一路。是经过把车放在车库停了一晚过后，第2天频率直接拉满，给大家感受一下，听到没？就是这样，然后外面的路况其实是这种很平整，这种特别整洁的这种柏油马路，它就会一直响。然后就是第2次进 4S 店，他们感受完以后说要重新更换一个配件，因为涉及到商业机密，他说不让我拍照，但是给我看。他们那个单子上是把这一个椅子的所有配件分成了很多个部分，需要更换的是最下面的那个部分。我就问他是不是类似于那个一个楼房的地基不稳，他说可以这么理解。好，让我回去等通知，因为这个配件需要定。他们说这台车属于比较新的，也没有遇到这个问题，但我不是很相信。后来电话里约好了，今天去。现在已经按完回来了，又是很安静的一路，但我不敢打包票，是不是这个异响已经彻底消失了？毕竟头一次的阴影有点大。但愿吧，我们拭目以待。好，大家下次见。